西葫芦想必大家都很熟悉，也称下南瓜或美国南瓜，台湾称为智瓜，香港称为翠绿瓜，是一种非常常见的蔬菜。但是大多数人都不知道，看似无害的蔬菜竟然也可能致癌。香港食物安全中心发布的研究表明，西葫芦经过高温加热后释放出的丙烯酰胺最多，平均每公斤高达360微克，仅低于零食类的薯片680微克和炸薯条390微克。被称为蔬菜致癌首位的蔬菜，炒菜的时间越长，温度越高，蔬菜释放出的丙烯酰胺就越多。丙烯酰胺是一种致癌物，进入人体会导致遗传物致损伤和基因突变。吃西葫芦的建议：一、多用蒸的方法烹调，少用高温煎炒；二、炒菜前先用热水焯1分钟，缩短炒制时间，不过经过2次加热；四、最好低温烹调，控制锅中食物的温度，也可降低致癌风险。五、西葫芦尽量别切成薄片，因为越薄受热越快，越容易释放出丙烯酰胺，最好把菜切成大一点的块状。